朋友们，最近圈里最大的瓜之一，就是蔚来亏了上千亿这个事儿，听着都让人心头一颤。上千亿是什么概念？简单说，就好像咱们全国14亿人，每个人掏出小100块钱扔水里了，连个响儿都听不见。这笔钱据说能砸出4艘航母来，简直是天文数字。这让我脑子里立马就冒出那句经典解说词：留给未来，或者说留给李斌的时间真的不多了。说实话，蔚来这个牌子在我心里那调性是相当高的，甚至高过了特斯拉。单拎出车本身来看，它绝对是新势力李金字塔尖上的那个存在，一个不折不扣的优等生。可就是这么一个优等生，却被一个叫换电的沉重书包给拖得气喘吁吁，眼看就要被压垮了。其实啊，换电这个玩法，蔚来并不是第一个吃螃蟹的人。咱们把时间往前倒一倒，倒到2007年，那会儿有个美国硅谷的哥们儿叫阿加西，他脑洞大开，提出了一个石破天惊的想法：为啥电动车不能像咱们换手机电池一样，咔嗒一下满血复活呢？他设想的模式是，你买车就只买个车壳子，电池呢由一家公司统一管着，你没电了就去换电站，3-5分钟换块满电的接着跑。听听这套路是不是跟今天蔚来的换电模式一模一样？简直就是一个模子刻出来的。这个概念一出来，那可真是平地一声雷，整个行业都炸了锅，被吹捧成是汽车界的能源革命。一套听起来天衣无缝的方案摆在桌上，华尔街那帮嗅觉比猎犬还灵的资本大鳄们眼睛都绿了，挥舞着钞票就往里冲，谁都想抢到第一波的原始股，分一杯羹。最后这个被命名为 Better Place， 意思是更美好的地方的宏伟计划，交给了法国的雷诺汽车来操刀，由他们来研发这种能换电池的电动车，再配上一大堆的换电站。这项目在2010年到2012年那阵子轰轰烈烈的开干了，一上来就是大手笔，在奥地利、丹麦好几个国家同时铺开，计划先期就投入几千个换电站和几万辆车，野心大到要在5年内把换电网络覆盖到欧洲大部分地区。然而理想的烟花放得再绚烂，也照不亮现实的骨感。仅仅1年之后，也就是2013年，特斯拉的 Model S 横空出世的那一年， Better Place 这个项目就悄无声息地宣告破产，彻底凉凉了。后来大家复盘，给这个项目的失败总结了几大罪状。首先就是成本高的离谱。你想啊，一台普通的电动车成本可能就10万块，但一台能换电的车造价直接飙到20-30万。这多出来的钱是哪儿来的？一部分是因为产量太小，没法摊薄成本，另一部分就是天文数字般的换电站建设费用，全都要分摊到每一台车上。这还不算完，用户除了买车贵，每个月还得交一笔电池租赁费，里外里算下来，用车的成本比普通电动车高出一大截。这就像你买了个超贵的手机，结果每个月还得为电池单独付月租，你说闹心不闹心？其次也是最致命的一点，就是没人陪你玩。雷诺自己当时在市场上的份额就不大，还非要搞这种独乐乐的模式，简直是穷兵黩武。换电这事儿，它涉及到电池的专利，你自己搞了一套标准，别的车企凭什么要跟着你的标准走？这就好比你发明了一种特殊的螺丝，然后非要全世界的工厂都用你家的螺丝刀，这现实吗？电池的规格、电池仓的大小、充电接口的设计，这些东西要是不能统一，就永远形不成规模效应，最终只能是自己把自己给玩死。再来就是烧钱的速度实在太快了，像个无底洞，月月亏损，连绵不绝。资本市场一开始的热情，很快就被冰冷的市场反馈给浇灭了。他们发现这玩意儿根本不像想象中那么受欢迎，盈利更是猴年马月的事。于是后期的资金链应声断裂，
没人愿意再往这个看不到希望的坑里投钱了。最后一点，就是雷诺严重低估了电池技术进步的速度，简直就像用龟兔赛跑的思维去预判火箭的发射。就在他们吭哧吭哧建换电站的时候，隔壁的特斯拉已经捣鼓出了18650电池组，用在了 Model S 上，一下子就给干出了425公里的续航。这个数字在当时对大多数消费者来说已经非常够用了，心里的里程焦虑一下子就被抚平了。你让消费者多花好几万美金，就为了一个换电功能，他们肯定不干啊！花个把小时充个电就能跑400多公里，对比专门开个几十公里去找换电站，好像也没那么麻烦。换电的便利性优势一下子就被长续航给稀释的所剩无几。说到这儿，你可能会问，蔚来的李斌他自己也说了，他的换电模式就是借鉴了 Better Place， 那前面说的这些失败的坑，他能不知道吗？他肯定知道，知道的比谁都清楚。但李斌这个人骨子里就带着一股执拗劲儿，主打一个我就不信邪，偏要试试。不过呢，最近好像也有些松动的迹象，似乎在悄悄地把蔚来汽车和蔚来能源这两个业务板块进行切割。我猜想他的剧本可能是这样，让蔚来汽车这边想办法实现微薄的盈利，把巨额的亏损都归到换电业务那边，然后慢慢的把这个包袱剥离出去，来一招金蝉脱壳，最终让蔚来汽车起死回生。当然了，以上这些都是我个人的一些主观想法。说句心里话，作为一个天天跟车打交道的底层二手车商，我真的不希望蔚来成为下一个高和，或者下一个哪吒。因为在我眼里，蔚来它不仅仅是一个汽车品牌，它更像是一个符号，代表着咱们中国新能源造车的顶尖品质。无论是它那充满未来感的外观设计，还是精致的像艺术品一样的内饰，每一次看到都让人由衷的觉得赏心悦目，那是一种发自内心的骄傲。好了，聊了这么多，我也想听听你们的想法。你们觉得未来要怎样才能走出这个连年亏损的泥潭，找到一条真正属于自己的生路呢？在评论区告诉我吧，咱们一块儿给他支支招。好了，我今天就讲到这里，谢谢各位。